春节过年在泰国，巴达雅玩水击退首选，无人岛居然这样好玩，划船划到船没了，西瓜 BBQ 居然还有酒吧。第一次带长辈出国就上手，跟着美美议员放泰卡。今天美美议员要带大家来去无人岛。上集令人眼红心跳的蒂芬尼秀，还有大泰蝎子真人秀，大家看过了吗？还没看过的朋友可以点选右上角观看哟。终于来到美元最期待也最紧张的行程了。说到巴达雅，怎么能不去体验水上活动呢？无人岛，我们来啦！一早整理好装备后，就自行前往集合点巴达雅海滩的小七啦。上船啦，欢迎搭乘！这时刚好是涨潮，好像海盗船呢，砰砰砰！事前美元有用赖询问，但可惜没有提供接送服务，需要自己前往集合点哦。他们也会用赖询问食物禁忌，提供相关资讯及注意事项哦。离巴达雅越来越远嘞！航行时间将近40分钟。大家如果想上厕所，要记得先在7旁的小巷内上个付费厕所。你说美元为何选择无人岛？美元在出发前翻遍了所有套岛行程，最终在2种类型中犹豫不决。第一种是受大众喜爱的包套行程，是去巴达雅最热门的外岛格兰岛，又叫珊瑚岛。这座岛呢是巴达雅最大的离岛，主要行程会在一个海上基地玩各种设施，像是浮潜、香蕉船、拖衣伞、海底漫步等等。等大家都玩完后，再搭船到岛上，剩下的时间就是海边自由活动啦。第二种就是美元最后选的自由放松型的无人岛跳岛行程啦。要去的是主岛，一座比珊瑚岛更远，且由泰国军队维护的岛屿，生态保育良好，岛上是不允许过夜，食物、水等等都是要自行携带的。上岛后产生的所有垃圾也都要通通带走。这个行程的好处呢，就是直接上岛，在主岛上玩所有的水上设施。不想玩水的长辈呢，也可以躺在岸边休息，不用等大家玩完才能上岸哦。两种都各有利弊，只是相较之下，我们比较适合第二种，所以就选择了无人岛方案啦。终于抵达主岛啦！这里真的是货真价实的无人岛啊！不仅一个人都没有，连坐的地方也没有。真的可以玩水吗？不过大家别担心啦，船长说现在是涨潮，再过一阵子就退潮啦。船长跟船员非常忙碌的伸出躺椅及阳伞。等一切准备就绪后，陆续有别方团来了。终于有别人了。可以爬树。真的？为什么我要爬树？上了树。这一根上不
11点会退，谢谢 ，Thank you。哪一颗？哇，撕掉了。这一颗会断吧？让你测试。你们怎么会？上来啊！哦，好看吗？你是猴子哦，大猴子。他说等一下11点就退场。海水也逐渐退去了，可以开始玩水啦。船长说：“现在是飞艇时间。”首先登场的飞艇组合是老妈、阿都跟小顾。我女儿。我不敢了。哎，这样我不能抓哎，你控住我。不要那么快了，老婆。慢一点哦。慢一点，妈妈怕怕。No, slowly, slowly, please, please. 我不会游泳。耶，สวัสดีค่ะสวัสดีค่ะขับว้า Let's go, let's go. 真的超级嗨！你看他们都飞起来了。船长真的很会甩尾，大家都抓超紧的。哎妈，你好厉害哦！我累了，我的天哪，我有没有拍到？真的有没有拍到？我掉了！中间好可怕哦，中间比较安全啦。我不能你们都没掉下去了啊！你们都没有掉下去了，抓得很牢啊！我们抓超紧的。好玩吗？好玩，太险了。好玩吗？好玩嘞，好刺激啊！第二轮换大姨跟舅舅啦。Ini kamera depan apa belakang deh ya? Berapa menit doang? Ya nggak lama ini mah. Halo.
舅舅超敬业的，右手抓着相机，完全没抓扶手，太猛了啦 ！Respect。Kan pakai pelampung. Nah ini ya pegangan. Ini pegang gini. Dia sengaja dibikin ombak ya. Namanya sengaja dibikin ombak. Cakep banget ombaknya. Oh. Oh. 你看他们无处安放的小九九， Kaki masukin loh. 好厉害呀、居然又脚卡扶把，真的是没想到呢。Ada bilas nggak nih? Wow! Oleh, tahu lah. Ah! 最后一轮换美元跟阿杜啦。诶，阿杜不是出现过吗？怎么又……啊，那是因为每人都有一次的扣打，婆婆没有要做，所以机会就让给阿杜啦，让他赚到一次。Fast, fast！ 那个旁边要抓，旁边要抓。You can swim. Three people can swim. Yeah, can swim. Okay. But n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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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no. They can swim. 他很想玩我们。对啊。他说可能怎么接一个都灌不下去。旁边好可怕太远了吧！要回家吗？差点飞出去。他真的抢完过头都没抓，哇，好强啊！阿嬷，完了阿嬷，你要累死吗？哦，可以啊。阿嬷，阿嬷，Yeah, let's go。哦，阿宝，团长好像不甘心没人飞出去，还加码多飙了一圈。
果真的超级好玩，飙海飙的好爽啊！好累哦，不超锁子，我没有力气了，手好酸，耶！救生圈磕得我腿也好痛，好咸哦！好咸哦！会游泳该我在看海。船长人超好的哦，还跟我们说还想再玩还可以哦。不过我们真的抓得太累了，换玩别的了吧。接着我们要玩的是 SUP 和透明独木舟。站不起来。这些都是我们专用的哦。之后啊，有别团的拿走 SUP， 被船长冲去追回来了。没想到你怎么游不出去？我把你拉回来了。嗨，还蛮舒服的哎，好深哦！哎，我也有浮起来。我的爸爸，还没完就已。姐弟3人共乘船，辛苦你了。舅舅一直在舀水，超好笑的啦。他们一直在那边绕圈圈，然后哥哥一直在捞水。嗨，浪又来了，你不要走太近来。正想说终于顺利的时候，阿贝出事啦！不是嘞，现在才除夕嘞，船居然沉了！天哪，划船划到船没了，真的是前所未见。船呢？船呢？船呢？船有了！要给回来了！怎么捡？整艘独木舟都不见了，最后还是靠船长开船救回来的，太夸张，太好笑了啦！连大姨都说这趟无人岛游是她一辈子都会记得的，永生难忘啊！笑到累了，就来吃个饭休息一下吧。说到来到无人岛，当然是要自己捕鱼跟找果实啦。嗨，好辛苦了。嗨，哎呦，怎么可能啊？里面有鱼露哦。午餐是船长精心准备的 BBQ 及炒饭哦。你有跑，慢慢跑。对啊，他们在那边跑，对啊。就1下2下。他说我帮你拍，你来假装跑。如果想自己烤也是 OK 的哦。哦，哦，船长看到我们在拍，就叫我们过去摆拍。你
考得很专业吧？ขอบคุณค่ะโอ้ กินข้าวไปไง 这个好好吃。饮料的部分有一纸箱的水跟可乐是自由领取的哦。饭后还有甜甜的西瓜当甜点，超级满足。耶！还有一个。谢谢爸爸。谢谢婆婆。 Ada bakar ayam. Iya, ayam. Bakar ayam. 这边的背后我只有喝完这个没有了。吃饱后听到右边传来咚子咚子的音乐，走过去一看，居然是小酒吧哎！买了几杯来放松一下，真的糗到不行。200好啊。还要跟着你动，唱那个 tempo。放心啦，不会，说不定他也是那样的病啊。说不定。Passion fruit. What is this? Blueberry. Udah makan, orang mah nggak apa-apa. Udah jual ya, dia sengaja itu kali buat jual ya. 它有点浓。走，我们去看那只安详的狗。啊？那这个骂人的狗狗。不过正所谓乐极生悲，美元想说没玩到独木舟玩下好了，没想到1元一踩进去，啪的一声，突然破了。立马去跟船长说，船长说他跟他的老板报告了，说可能需要我们赔偿1000泰铢，没办法，是自己弄坏的，还是乖乖给了。好可爱，这是我们的船，你买的船呢？在这，我买的船已经寄回台湾了。大家之后来玩到新的独木舟，可别忘了美元有投资啊！其实吃完饭，船长又问要不要去浮潜，但大家在岸边就玩得很开心了，就没有去啦。后来想想，好像浮潜可以钓鱼呢，只好下次有机会再去啦。你们太配合了吧？蛮好配合啊。这种你现在拖下去还是要做嘛，所以不如赶快做一做，不然呢？好咸哦！等你去拍厕所。最后带大家来去看一下厕所，是不是超卡哇伊？茅草屋意外是度假风呢。呀，哇，露天没错。蛮干净的啦。回程时间可以自己选择。一开始船长就有询问想几点回去，美元最后带到3点才回去。不过刚好又遇到涨潮，碰碰船开始。整趟行程除了1000块泰铢的意外插曲外，其他都非常的美好。玩水玩得好快乐啊，还看到史诗级沉船现场，配西瓜烤肉调酒刚刚好。专属设备自由使用，还能弹性安排时间，超棒的。连之后问婆婆最喜欢哪个行程，她的 Top One 可是给了无人岛呢。
婆婆表示，没想到我脚不方便也能上无人岛，真心推荐给来巴达雅玩耍的大家。另外想吃什么或需要什么，感觉可以事前跟他们沟通看看哦。弹性空间很大很旧的哦。对了，大家要注意，别忘了要带一些现金在身上哟，因为还要付上岛费，一人是150泰铢，还有可能会有一些消费，例如买东西啊，意外的费用啊等等的，千万要记得哟。最后帮大家统整了2种行程的优缺点比较，给大家参考哦。格兰岛模式的跳岛游，美元在巴厘岛就有体验过，不过那时没有玩到拖曳伞，所以一听到有拖曳伞，美美就超级无敌霹雳想玩的。在看到评论后就打消念头了，因为这是定点的，像放风筝那样，不是用快艇拖曳的，而且体验时间好像就5分钟左右，所以就放弃啦。不过这种呢可以玩比较多的设施，岸上的活动能买的东西也比较多。听说在岸上有提供按摩、绑辫子、美甲等服务呢。不过缺点就是活动都是集中在海上基地，等大家都玩完了才能一起移动上岛，时间上比较不自由。无人岛主岛的则比较有私人空间，大家在海滩玩耍的空间也比较大，时间呢也较为弹性，适合想要自己一个人行动的人哦。所以2种都各有利弊，以上资讯提供给大家参考，大家可以依照自身的需求选择哟。那里可以舔不？不好喝。不是，我的手拿不动哦。才不是嘞，那明明就很多酒。不算好喝，也不是难喝。最后感谢大家的观看，喜欢美元的影片别忘了按赞订阅支持我们哟。美元会再带大家去哪玩的，敬请期待。我们下集见啦，拜拜。